你们千万不要去做光子嫩肤，因为我怕你做完皮肤太好，追求者太多，你会很困扰的。开个小玩笑，不过做完光子嫩肤确实可以让皮肤质感直线上升，刚好我前一阵子刚刚做完，可以给你们科普一下，顺便再说一下我的感受。第一个问题，光子嫩肤到底是什么？光子嫩肤又叫强脉冲光，是一个比较基础但又很全面的项目。像是脸上的泛红啊、斑点或者毛孔粗大的问题，在做完光子嫩肤之后都会得到一个不错的改善。第二点呢，就是光子嫩肤适合什么样的人去做？其实除了疤痕体质、光过敏、皮肤有炎症以及孕妇这些人群之外，都是可以做的。唯一要考虑的就是选择什么类型的光子了，因为不同的光子针对的皮肤问题也不同。像我这次做的就是对泛红和黑色素更有针对性的 DPL。宝贝们如果不太会选的话，面诊的时候去咨询一下医生就好了。那第三点就是你们会比较想知道的操作流程和体验感受了。如果是第一次去，操作人员会先带你去做一个 VCR 的皮肤检测，让医生和你自己多对你的皮肤问题进行了解，这样后面也可以更有针对性的治疗了。确定好项目后，医生会帮你做面部清洁，涂上保护皮肤的凝胶，然后就可以正式开始打光子了。整个过程还是蛮快的，十几分钟就完成了。我第一次做的时候还以为会很疼，但其实只有一些热热麻麻的电流感，完全可以接受的程度。但如果接受不了，也千万别硬撑。现在距离我做完已经半个月左右了，虽然皮肤上有一些小晒斑还在，但明显已经淡了很多，皮肤的光滑度也有明显提升，所以出门根本没有再怕的。最后就是做完光子嫩肤以后的注意事项了。虽然光子嫩肤不像很多医美项目一样需要恢复期，也不需要忌口，但补水和防晒工作一定要做好。另外最最重要的就是要坚持，频率大概一年在6到12次，因为只做一次的话，效果是维持不了多久的，几乎和白人浅没什么区别。所以宝贝们还是等自己有一定经济实力之后再考虑医美。好啦，那关于光子嫩肤的功课就到这里啦，宝贝们还有什么想了解的，可以留言给我，我一定会尽力帮大家解决的。拜拜。